咦，姓邱，嘿嘿。这个欠打的家伙可谓是地球上独一无二的动物了。它不光长相欠打，行为也很欠打。这个体型巨大、酷似史前生物的鸟类叫鲸头鹳，被戏称为鸟界的二哈，有着1.2米的身高和世界上最大的鸟头。别的猛禽一看就是帅气威猛的样子，因为它们有尖锐的喙和锋利的爪子。但你再看这货，既没有尖锐的嘴，也没有锋利的爪子，脑袋一歪还像个智障。就这爪子跟鸡爪差不多，还有这嘴，吃条鱼都费劲，半天都抓不到一条。哎，别胡说啊，我抓鱼可厉害着呢，这就给你抓一条，让你看看什么才是真正的猛禽。漂亮，抓得不错，下次别抓了。就这样的捕食技巧，我似乎明白这家伙为什么濒临灭绝了。不过人家还是很有礼貌的，逢人必鞠躬，还喜欢送人奇奇怪怪的礼物。不过这都是动物园的行为，野生的鲸头鹳可不会这一套。这是一位母亲，有2个可爱的儿子，小的只有3周大，但如果站起来的话，你确定这只有3周大？他正在蹒跚学步，毕竟头那么大，脚那么小，头重脚轻，很难保持平衡，上炕都费劲，更别说找食物了。所以他的食物和水就得全靠父母了。每次父母回来，他都会用充满智障的眼神乞讨食物。果然是有其母必有其子，但他真的能要到食物吗？并不是这样的。别忘了，他还有一个哥哥。对鲸头鹳来说，父母会全力抚养先出生的那只，对晚出生的基本是不管不顾。哥哥要食物，妈妈会立马去找，但弟弟要食物，妈妈只会无动于衷。有一次，哥哥说渴了，妈妈立马就去找水，可当妈妈不在的时候，哥哥都干了什么？他居然殴打弟弟，甚至想把弟弟赶出家门。当妈妈回来的时候，看到了哥哥的所作所为。Wish the day， 是你干的好事吗？是呀，怎么了？怎么了？没事，干得漂亮。妈妈不仅没有责怪哥哥，还无视了弟弟的求助。我就说嘛，我才是你最爱的宝。弟弟终于明白，自己只不过是个备胎而已，他的存在只是为了防止哥哥夭折。别怪父母无情，其实很多鸟都是这种操作，目的就是为了最大限度的保证后代的存活率。在危机四伏的自然界，这不失为一种有效的繁衍方式。每年此时，飞龙系和牛羚会有一场约会，他们耐心地等待着牛羚的到来，伺机而动。我以为他们要和牛羚谈恋爱，但事实上，他们想要的是牛羚带来的苍蝇。如果能抓住机会，他们就可以饱餐一顿。但这群家伙貌似不太聪明的样子，总是比苍蝇慢半拍。Wish the day， 给你机会你不中用啊！但有一只思路比较清奇。咦，对面那狮子身上苍蝇咋嫩些嘞？这貌似是一个不错的机会，虽然有点危险，但为了生活，谁不是刀口上舔血？明知山有虎，偏向虎山行。狮子的臭脾气众所周知，惹毛了他，一巴掌就可以把蜥蜴拍到地上，抠都抠不出来。但这位勇士似乎胸有成竹，轻盈的身姿最大限度的减少动静，选只睡着的狮子也许会事倍功半。嘿，老兄，睡着了吗？滚！好嘞。嘿，老兄，滚！老兄，你睡着了吗？老兄，看来他睡着了，救他吧。Wish the day还是算了吧。要想达到有效的捕食范围，他必须得鼓足勇气。来吧，小伙，狮子没那么可怕，加油！没用的东西。果然，只要肯冒险，收获很丰满，也没有那么难嘛。他在过度的自信中逐渐迷失了自我，认为眼前的狮子就是一坨屎，甚至想爬到狮子的后背捕食。乖乖嘞，这是真勇士啊！虽然勇气可嘉，但还是要有何时逃跑的直觉。哼，狮子也不过如此嘛。这里原本是绿树成荫，碧草连天，但持续的干旱让这里变成了荒漠，漫天飞尘。为了生存，象群被迫迁徙，时间紧迫，必须马不停蹄。有时候小象连喝奶的时间都没有。途中几乎没什么吃的，只能用干草勉强为生，但小象只能喝奶。象群中每只母象都在尽力为小象提供奶水，但撑不了多久，没有奶就意味着要忍受饥饿，所以寻找食物迫在眉睫。可小象的体力不足以长途跋涉，他的母亲面临一个艰难的选择：是抛弃小象跟着队伍继续前行，还是留下来陪伴幼崽？毫无疑问，他选择了后者。母爱的本能让他不会抛弃自己的孩子，他不知道这么做是对还是错，只希望小象能挺过去。
可小象太虚弱了，一步也走不动了。他试图鼓励小象，让他站起来，但终究是无济于事。小象倒在地上，再也没有起来。母亲凄惨的嘶吼声让人心如刀绞。他知道自己在这场生死战役里输了。有时候，死亡虽然悲伤，但也是一种解脱。他可以没有牵绊的去追赶象群了，只不过步伐中多了一些沉重。终于，地平线出的那道斑斓色彩预示着雨水即将到来。持续的暴风雨浸透了干渴的大地，让这片土地重新焕发生机。象群重返家园，一片欣欣向荣。正如每一次笑容在脸上留下痕迹，每一次旅程也在这片大陆上留下印记。一切都变了，一切又都没变。尽管他们的生存环境变化莫测，每天都是在用生命做赌注，但凭借着卓越的适应力，他们一次又一次的幸存了下来。